大家好，鲈鱼你都怎么吃？清蒸、红烧，你吃臭的不？今天我打算做一个臭鲈鱼吃哈。做臭鲈鱼吃之前啊，必须得腌鲈鱼啊。今天我先把这个鲈鱼处理一下哈，把这个鲈鱼腌上去啊，过两天做臭鲈鱼吃。给鲈鱼给上花椒，这样容易入味。葱姜香菜，一把花椒，来上点糖，少来点鸡精，秘密武器。一瓶臭豆腐，这就是腌臭鳜鱼的所有料哈。要想鱼儿香，必须伸手抓啊！来吧，这个手已经好几天没洗了哈，再抓上这个绝对的，别味嘎嘎的，来吧。抓好了以后下鱼，那条抓完抓这条啊。不要放这里边腌哈，这里边腌能臭死人呀！来，放这个袋子了哈，哎，把它放在这里边，把这口哈使劲扎住了啊，味儿不要让它跑出来，多放几层塑料袋哈。大家好，我是刘，今天是装修第3天哈，你天天来的什么？我说，你这样也能怪好看哟。这是俺武叔设计的哈，就是一根板抠成这样的啊，放在这根墙上的。我就是后勤保障，刚才去把这一箱那个吊顶板哈换了，颜色弄错了哈。现在我就开始回家做饭哈。腌好的鱼哈，吃之前吧，使水稍微冲洗一下，把这个鱼炸一下啊，两面炸的金黄。鱼煎好了以后哈，葱姜蒜下锅，已经下锅了哈。花椒、大料一个干辣椒下锅，放上点生抽，少来点酱油，再来上点黄酒，加水。鱼上得炖25分钟哈。咱现在炒个大白菜，把肉下进去，分皮下进去，把完个鸡下进去。这个鸡是炸的姜，煮过了哦。这一锅大白菜，鱼也吃过了，一盘猪头肉，一盘蒜黄炒鸡蛋，还一盘小辣椒。中午太匆忙了哈，就弄这4个菜吧哈。行，头先简单的吃点吧。他们都说想吃大白菜呢。就是每天都是大白菜是必备的。是的。咱饺子外面从外边炒菜，还不吃？不想吃。我说，吃饭了。一会儿用散了啊，用散了。大家吃饭了。吃完饭那个，说吃饭了。你中午空了，这舍都不舍的。舍都不舍上哈。水倒好了都不喝，没有喝水的都。哎。很好。臭不臭？这不是臭鲈鱼是不是？哎，臭鲈鱼。还种臭鳜鱼，臭鲈鱼也真好多的。好。现在还在青岛那边啊？哎呦，多10年了。徐老板，你不吃吗？我等家都吃加了油啊。别这吃啊！在家里吃不是这种感觉了。喝完了，我说。没。哎呀，这应该还要生过病。哎，我得给俺儿子也倒点吧。不，啊是不？得倒点吧。我说得给你倒点吧。哎呦，我这下午。你得看着，等明要下多了哈，上来我多喝点。这下边有咱们家豆。不是你带这个主去呢，你他妈不是。现在正在吃饭哈，我带你去看上俺个店哈。走，带你去看上俺个店。俺武叔干一点活哈，我非常满意。这是俺武叔给包的这个粮哈，这个粮就是个一个箩篓的粮。这个粮哈，你看这是一根板过来的。他怎么把它折过去了？咱武叔有咱武叔方法，就是这样的钢粮哟，包着的，哎，一包，非常满意，哎，给俺武叔点个赞啊！来，大白菜啊，鱼就是有点咸，加馍没？在外边吃饭香，比在家香。尝鱼怎么样？照相了吧？明天再。
味行。味行啊。中间这间开始掉丁啊。说这也是来干活的哈。先说买走一张，打的这不叫背着以为一圈儿，发画面好看，你那两个一个个出来了。别干了，别干了，咱去吃那个吃肉，吃蛋糕。这个是实用不错，但是不好看。不好看。对，实用是多还省事，但是不行。来，等会儿再研究。吃完蛋糕再研究。走，吃，无所谓，吃肉。老大爷不干喽，吃喽，吃肉，老大爷。大脚你不干了那是吧？哦，这大脚了啊！无所谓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今天这一个叫千藤，榴莲千藤。这不是，这是草莓千层。哦，草莓千藤。都露出草莓了，你还说榴莲千层？哦，那么我们家又没有榴莲嘞。哦，大爷，来，你先吃。来，快，来，出来，咱往前，快，咱尝嘛。你把它味道还行，我看今天做的比昨天还好哈。筋味浓厚。说你们尝怎么样？哎呦，这挺好吃，这个是挺好吃。我从来不吃这个的。大姨尝好吃？还行。今天的好吃。今跟那天好吃，我尝的。啊，我说你尝怎么样？还行，比一次比一次好吃。哎呀，怎么样吧？跟那天还强。一天比一天好。一天比一天好。一天比一天好。不一样啊，那是蛋糕，这是千层。对，一天比好。它不是一样的，不是一样东西。从外观到口感还好。大碗干盒。怎么是大碗干盒？吃这个大碗干盒。啊，我说你今天别走了，今晚上我给你喝吃哦。这边已经基本干完了，这边也快干完了哈。今天干的活非常多哈，基本上大活干完了，明天都是小活了，明天一天基本就干完了哈。现在这外边这些东西啊，俺收拾，放屋就行了。俺五叔哈，从来到以后哈就没在这住过，我估计哈他就怕我花钱哈，反正大体就是那么意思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吧哈，喜欢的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拜了个拜。